多少年没见了？就是啊，我还以为你出国了呢。前两天做梦啊，我还梦见你了呢。我还梦见你了呢。是吧？孩子们，快出来，咱家来贵客啦！哎，来了来了，妈，妈来客人了啊！这谁呀？啊，这是妈妈年轻时候的闺蜜，快点叫刘姨。刘姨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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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。这就是你家的仨宝贝儿吧？对，大米粒儿、二米粒儿、小米粒儿。小米粒儿，哎呀，这苗他的身材跟我年轻的时候一样一样的呀！谢谢刘姨。二米粒儿啊，哎呀，这小脸蛋儿啊，跟我年轻的时候一样一样的呀！谢谢刘姨。米粒儿啊，哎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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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这大体格子，是不是跟您年轻时候一样一样的？一点都不一样。行了行了，阿姨来了，你们呐，赶紧挤水果、沏茶水，做好吃的。我说老米呀、啊，这房子是你自个儿买的？哎呦，我可买不起，这不是吗？我二姑爷做点生意挣点钱，给我交的首付。这房子还真是小了点啊。不小，100多平呢。100多平啊？啊，你们一家子都住这儿啊？是啊。哎呦我天哪！我这脑子里头啊，我那个画面一出现呐。就是早晨上厕所的时候，大伙都在那挤着排队。哎呦我的天哪，我不能想象啊。那你们家住多大房子呀？哎呀，我家也没多大啊，200多平吧。哟，那也没照我家大多少啊。那就是客厅啊，那么大呀。妈呀，那你要是上厕所可得紧走几步，要不然走半道就得解决了。啊，是对他不在乎了啊，他跟你耍点小阴性，懂不懂？哦哦哦，去哄哄你媳妇儿。哎，啊，不用哄，去。他老哄。那个媳妇儿啊，哎呀，我不着家，不是也是在外边工作吗？也是为这个家，让咱们过好日子。你我懒得听你说话。他不懒，你说他懒得听我说话，他不听你说话啊？那你就给他唱首歌。用歌哄哄的，我哪会唱歌啊？我们俩谈恋爱的时候，我就会一首歌，还是你教的《月亮代表我的心》。听见了吗？对上了吧？啊，对上了吧，爸爸？儿子，勇敢的唱出来吧！算了吧，唱出来！不唱，唱不唱？你要不唱，我就削你！你问我爱你有多深？我爱你有几分，我的情也真，我的爱不变，月亮代表我的心，轻轻的一个嘟嘟。你把嘴给我收一下。爸，你看见了吗？都上嘴了。唱歌也不行，你这是咋的？要人。来，阿米，这样，我发现了钱顺风这小子肯定有问题。但是啊，我们不能冤枉一个好人，也绝不放过一个坏人。我就这样，咱们对他再次测试一下，把这件事情安在我身上。如果他支持，就说明他变了；如果他坚决反对，就说明钱顺风还是我的好儿子，行不行？行，听你的。不，你俩嘀咕啥呢？在这儿啊？钱顺风，哎，爸，过来。咋的了？今天这莫名其妙呢？二米不是跟你生气了？哦，他是跟爸在生气。你咋的他了呀？你啊？刚才我跟二米聊了一会儿啊，爸最近出了点小状况。爸，你咋的了？没什么，哎呀，你没事儿。事关于我跟你黄小哥阿姨，我们俩感情出问题了。你不是，爸呀，那个你和黄阿姨感情之间的问题，咱能不能今天不说？不行，我必须得今天说。你那个，我发现啊，你黄小娟阿姨在我心目中已经不是最好的女人了。怎么能这么说呢？我认为黄阿姨那是世界上最好的阿姨。什么最好的？她除了个高还有什么？人个高脾气就大啊，知道吗？哎，你说我在她身上一点找不到一个女人的温柔，是吧？怎么呢？哎，就有一点好处，说，有好处就好，说出来。
好处就是啊，每当他站在我对面看我的时候啊，他总跟我低着头，这不挺好的吗？不好。怎么呢？我难受。我每次咔嚓的时候，我脖子酸，脖子疼啊。我再一咔嚓的时候，我脑袋就充血啊。有时候我正看着看着，我很累很累的。我也累，吓死。买买买买！哎呦，我看我差多少钱啊？我有5块，差40。不，你这人吧，哈，每回到超市你都不带钱来。怎么了，大姐？不，咱都一家人，你替我垫上不行啊？行行行，垫上垫上，给我。给你干嘛？你给我垫45不完了吗？抠吧你就。什么我抠啊？咱们家房子首付的大头，街坊邻居谁付的？你、yeah! 付的。我大姐就欺负我，一家人都欺负我。行行行，里边拿去吧，里边呢。儿子，想吃什么？哎呀，娘，儿子，你大姨家小舅的超市还有这事儿的呢？欢迎光临。哎，哎，儿子，你看，你看这超市服务员还有这样事儿的呢。走，妈妈带你买吃的。哎，你等会儿，哎，小点声，别吓着孩子。哎，他不能进。你咋这样式的呢？这是我儿子，哪有妈妈进超市买东西把儿子放门口的？是吧，儿子？哎呦，这名字呀，啊，还挺帅的，叫阿姨。他不能进。哎呀，我们就进超市买点东西，一会儿就出来了啊！哎，不、哎，不行！你看我们超市有规定，宠物禁止入内。要不这样，你把它拴在门口，等你买完东西再把它牵走，好吧？开什么玩笑！我宁可把自己拴那儿，也不能拴它呀！哎，那啥，要不这样，我抱着，我替你看着。哎，哎呀，那不行，我儿子认生，你这样式儿的，还不得把他给吓着？说话呢？怎么说话了？我咋就把他给吓着了？就你这样婶儿，大家看看，他是不是把我儿子吓着了？我哪样婶儿都得把他吓着了。这什么呀？干啥呢？吵吵巴火的，大老远就听见了啊！有什么话不能好好说吗？别这样，咱们是和谐小区。哎，这位大妹子，谁呀？哦，我是物业。物先生，你来的正好。不是，等会儿，我不姓物，物业。小区物业，那你前面不加小区？对哈，应该加小区哈。我自我介绍一下，我是小区物业，我姓赵。赵先生，哎，你来了正好。他不让我们进超市。他为什么不让你们进超市呢？问他，怎么回事啊？他呀，啊，非要抱着他抱着他是抱啥谁？抱着他儿子是不？儿子，对，这就不对了。人家抱着儿子进去不是很正常的事吗？甭说抱儿子了，人家抱孙子也是应该的。就是，哎，我什么岁数抱孙子？哎，对不起，我口误啊，没事，抱着你儿子进去吧，啊。这还差不多。哎呀，姐夫，我回来了。姐夫，哎，姐夫，哎，姐夫，哎，哎，姐夫，哎，姐夫，小米粒，你咋的了？我不是你姐夫啊。我不找你，我找我大姐夫。你大姐夫跟你二姐夫差哪儿了？你俩不差哪儿，但是你比我大姐夫多了个二。你看看，我比他多了个二。我二啊，我。来来来，张美丽子，我问问你，你二姐夫对你好不好？好。你二姐夫现在事业做得大不大？大。那你二姐夫跟你大姐夫差不差？差。行了，不跟你闹了，我找我大姐夫有事儿。站住，有啥事儿不能跟你二姐夫说说呀？不能。咋的了？因为我大姐夫为人正直，办事儿公平。站住！我跟你说，你对大姐夫的这种评价那就是误解。街坊邻居们，我跟你说，你们对大姐夫的这种评价也是误解，它完全是一种表象。你别不信，我告诉你，刚才爸把我叫回来，我看见爸跟大姐夫啊在小区门口不知道等谁呢，可能咱家要来客人。啊，那是我大姐夫他爸赵大爷来咱家串门。赵大爷要来？对呀。哎呀，太好了，我也去接。走。等会儿。哟，赵刚他爸来了。啊。太好了，我跟你说，我今天当着你的面儿，
我要戳穿他。我是街坊邻居吧，赵刚他爸来了，赵刚子对他亲爸和对他岳父肯定不一样，肯定不能公平。那要是公平呢？公平我向他学习，我服了。我就那要是不公平呢？不公平我就当着街坊邻居的面我戳穿他。从现在开始你得承认我比他强。亲家到来了来了。哎呀大家坐个正啊。赵大爷好。小美玲咱个儿了啊。赵大爷钱振芳哎没长个儿啊。我还长什么个儿我。哎呀赵大爷您这只鸡可是越来越精神了啊。哎呀这是我的宠物啊。哎呀心肝宝贝儿、啊、心肝宝贝、啊哎、呀你把这心肝宝贝交给我，我拿后边给你喂喂。哎啊喂点软滑的啊。您不用，您交给我吧，我来着。你爸来了，你还不陪他聊聊天儿？放心吧，赵大爷，快坐，快坐，赵大爷。哎呀，小米啊，哎呀，别，别小米粒儿，小米粒儿的，这老人家刚来，这还没坐下呢，你不问问老人家吃饭了没有啊？渴不渴呀？要不要吃个大苹果呀？我爸又不是外人啊。天天来咱们家，几乎没事就来啊！我想吃大苹果。你看看，想吃苹果了。不是爸，你平时不是不爱吃苹果吗？那来你家就吃。你看。